第一个是吠陀天启，第二个是婆罗门至上，就是有特定的人，他有特定的特定的身份的人基本上就是婆罗门。那么他跟神是最接近的，所以他来读经，他拥有解释以及这样的跟神交流的部分所以婆罗门那么你供养婆罗门，婆罗门帮你诵经，那么你就可以拥有神的加持庇护其实就是这样。你看跟我们今天的法会也差不多了那么作为祭司的婆罗门地位最为崇高那他基本上就是宗教祭司那有点像我们的法师那祭祀万人是神与人的关系依于祭祀那么祭祀为宗教的第一目的，有点像祭祀，其实就有点像我们的法会法会各式各样的法会完成各式各样的目的，比如说消灾法会、延寿法会、超度法会反正很多法会，那不同的法会有不同的功能比如说人往生的三十系念那么这个是佛教就是说佛教基本上有一些后来有婆罗门教的影子或是婆罗门教的东西在里面，那因为它是在印度文化里面的，那后来就是越加越多你们就是说这关古灵一直套着套到也没什么古灵但是就是都是加害的东西比较多，就是本来是100%的仙乳，后来就变成80%，后来变成60%，后来变成40%，后来变成10%，现在变成1%甚至也有这样的了。那么如果从现在的佛法看起来，大概只剩下10%了。听起来你说它不是牛奶也不是，它有牛奶的成分，但不多。你说它是牛奶，它又牛奶的成分又不多反正就是有一点类似像这样。好。那祭祀为宗教第一目的，就是那么你要获得这个消灾免难征服增寿，通常都要透过祭祀。那这一点像我们现在的佛教，那么法会是寺院最主要的活动，法会是心想诸要的活动。那你看祭祀为宗教的第一目的，你看像不像出家人就是专门在做这种法会，各式各样的法会替信徒消灾，这跟婆罗门一样。婆罗门的目的就是替这一些刹帝利啦那么吠舍啦那么来为他祈福那么透过种种的法会，那法会要怎么做，就规定在娑摩吠陀跟夜罗吠陀里面，那个规定就是说你要怎么请比如说头前要请斩比如说往生的佛事，我们佛教也这样往生的佛事头前要请一个弥陀赞来要念心经来要念面定业真言来要念开烟火真言，反正类似像这样，他有规定要怎么唱，然后到哪里家属要拜反正类似像这样，就规定在娑摩吠陀跟夜罗吠陀里面，就是祭祀的。那么祭祀是宗教的第一目的你看现在多数的寺院大多数的寺院都是主要的活动，主要的活动都是法会那像北传基本上一年里面就是能够旺季旺月大月四月七月跟正月嘛，一四七月嘛，他们这个是寺院最主要的活动。那么其他的时间也有法会，那或是种种的活动那么这个其实都跟婆罗门教的吠陀文化祭祀万人其实是有，就是说很像，而且是受他影响的。那佛陀时代当然没有，佛陀时代是没有的，但是佛陀灭后部派佛教时代也还不多，但是后来就慢慢变成我们现在的佛教就变成这样了，其实就是看起来是佛教，念的经是佛教的，但是那个方式其实是婆罗门教的真的我们再往底下看我们如果不读佛教思想史，其实我们是不知道这些的，真的。好，我们再往底下看，他说进而以为天神
人世界一切因祭祀而动作，因祭祀而存在，天神也不能不受祭祀的约束，甚至天神也要受祭祀的约束，就有点像什么呢？我请地藏菩萨，地藏菩萨就要来，不能不来。我念赞的时阵，我念观音赞的时阵，观音菩萨就要来。这个菩萨摩诃萨啊，是这个就是讲相应盖菩萨摩诃萨，菩萨就要得来。我请伊也无得来吼，违反啊，就变作是安尼啦。那这样，或是说这个我念了这个观音菩萨的大悲咒，那么大悲咒要有消灾免难的功能。那么如果我念了大悲咒，那观音菩萨不给我消灾免难，那观音菩萨有过失，就会有这样的观念。那这样的观念其实就是说，神也不能不受祭祀的约束，就变成这个观念。这个观念其实是不对的，你看哦，所以说因此古代的阿大婆阿奇罗，那么传来的习斋开运诅咒降伏的咒法，原来的吠陀是没有咒的，原来只有赞歌啦，只有赞歌，它是没有咒的。那阿大婆是原住民，就是阿大婆吠陀是原住民的思想，是达洛维图人的啦。那么是从阿大婆开始的。那么阿大婆吠陀里面的咒，阿大婆吠陀是咒，我们里面佛教原来没有咒哦。佛教原底是无做的，在《阿含经》里面，他是否定这个咒，而且直接跟你讲，你持一句咒、两句咒、三句咒、百句咒、千句咒，然后就可以得到什么？这个不是佛法，这是邪见。那后来到大圣的时候，这个佛陀时代，他是否定这个咒语的。到了初期大圣的时代，到部派就开始加了很多咒语了，主要是防蛇咒了，是什么咒啊？因为原来他们就是原住民的信仰啊。等到讲讲咱佛教吼，咱佛教无抽签无拔杯这个物件，佛教是没有。但是因为中国的人或台湾的人，他们那些从小就去个妈祖啦、个王爷啦、千岁户啦，他们拢有拔杯，拢是因为你怎么知道神答应不答应？你怎么知道神允许不允许？用杯嘛，还是用签嘛？你怎么知道他又不会讲话？他怎么指示用签？他答不答应用杯？所以用小杯嘛，爱拔杯，你听无？拔杯哦，拔三个小杯，一般拢拔三遍啦，拔一遍不准神，拔三遍哦，三杯小杯，神温准你。你若拔无杯，就是神无温准你。你若拔笑杯，就是讲。他不置可否，基本上也是没温准的，那么所以这是咱这文化，佛教进来之后，为了适应这种文化，所以有当时也拔杯抽签，但是这个其实只是适应的方便。你不拔杯，我知道拜观音菩萨，观音菩萨也没说话，我知道观音菩萨有温准我没，他就习惯那样的修行方法，习惯有问题来问观音菩萨嘛。然后他要知道观音菩萨对这件事情的看法，或是怎么样跟他指引，所以用抽签啦、拔杯啦，然后这个是一般人的，但是佛教里面其实是没有的。但是后来为了比如说为了这些人，后来你都唔知变啦，阿都我那何你安心嘛，其实不用你拔，你开你问观世音菩萨啦，我讲的也无准神啊，对不对？问观世音菩萨，观音菩萨你拔杯有温准的，表示讲哦，你来看。叫你唔好哦，叫你安尼哦，你啊变做是安尼，所以这个后来就变成文化里面，它会衬入，慢慢的衬入。佛陀时代很多比丘，他一开始都是学婆罗门教的啊，他不是一开始学佛的，没有，就好像中国人早期一开始都是学儒家的，四书五经都是孔子的思想的嘛，从小读那些书的嘛。那后来要学佛，他就会有些有冲突，像印光大师嘛是安尼啊，像偶益大师嘛是安尼啊，像慧眼大师嘛是安尼啊。慧眼大师十几岁的时阵吼，迄四书五经会读到足老啊，足厉害啊。那偶益大师也是啊，以儒家为正统啊，所以他看到了佛教，他写了很多批评佛教的书啊。印光大师嘛是安尼啊，后来真正的学习的佛法，他才知道他错了，来忏悔。
那印光大师还是差点因为这样，他自己讲的啦，就是眼睛失明了。那藕益大师就是，他也一直觉得，伊一直感觉讲，伊这个身体不好，是因为伊少年的时候回谤佛法，所以他一直在拜忏啊。而且他点了很多那种男生供果，就点了很多疤，他一直在拜忏。他功夫很好，他也有禅定功夫哦。但是你看看嘛，要不要用迄占茶忏无？啊，伊嘛是这嘛是中国的，这印度哪有这种啊？占茶三二月报经啊，啊，他用占茶忏来讲啊，我乞丐有清净无？哦，啊我到底我是要学为士啊，还是要依为士，还是要依天台，还是要自己立一个还是要依净土啊？变作伊嘛是爱用类似像占茶木轮，有一点像拔杯啦。还是抽签之类，因为是中国才有的啊，印度没有这种东西的啊。那么，所以这种你看，那就是人的思想里面哦，伊就是讲，他慢慢很多东西慢慢衬入这种东西。你像现在有很多人在流行这个占茶三二叶报经嘛，就是占茶木轮啊。我刚学佛的时候，三十多年前已经有人在推广了啊。那么已经有人在推广了啦，那之后我也是有看过有人在用这个。啊，那这个占茶三二叶报经，其实在隋朝就开始流行了，出现。可是那个时候，因为它有这种占茶这种这个不符合佛法，所以那个时候是被判为伪经的。那个时候这一本经是被判为伪经，不能流行的。后来到了武则天的时代啦，他就把这一本经纳入藏经里面，后来又开始流行了。你是安呢？啊，这本经其实也武则天时代虽然把它纳入藏经里面，但也不是很流行。那到了民国这个时候，才开始有人在推广嘛，啊，有些长老在推广嘛。那么开始就像藕益大师那个时代，明代就藕益大师就很重占茶三二叶报经，他看他用那个木轮来看他自己清不清净啊，然后适合学什么法啦，类似像这样。那我们说过，这种其实是。你看中国的是拔杯抽签，那这种其实也会衬入到佛法。那印度也是这样，印度原来的咒语，它慢慢从部派佛教，甚至在佛陀时代，有一些它就是一细汉的是安尼大汉的呀，它就根深蒂固有那种持咒有威德力的力的那种观念，所以慢慢后来本来雅利安人的三吠陀叫做三明婆罗门，三吠陀是没有咒语的哦。后来开始有咒语，叫做阿大婆吠陀嘛，这里有写啊，叫阿大婆吠陀。那咒语这里有讲，他这里是写四个，我未讲，还未讲了，这还未讲了，他是这样的。佛陀时代是反对咒语的，那么到了大圣，但是到部派时代，咒语就进去了，像法藏部。法藏部跟独子部都有咒藏，就是咒语形成另外一部，都有咒藏啊。所以那个时候部派就有咒了。那佛陀时代有一些是，就是他是从婆罗门来的，他本身就持咒持习惯了，所以他会害怕的时候，他就会念咒。那佛陀说，你害怕的时候不是念咒，是念佛，念佛、念法、念僧、念师、念戒、念天。但是多数他的习惯就是念咒。他基本上就是这样，所以你看早期阿含经里面还有就是念防蛇咒的，因为抓住贼也惊，他又不能打死，那又不知道跑到怎么样，所以他害怕，他念防蛇咒。那我们大部分的咒都是不是在防蛇，是防鬼，通常是这样的。好，那么到大圣的时候没有讲咒，讲陀罗尼。大圣是讲陀罗尼，陀罗尼跟咒原来是不一样的，后来陀罗尼跟咒又结合在一起，就大悲千手千眼无碍大悲心陀罗尼，把一切业障根本得生陀罗尼，其实它就是咒。但是大圣的陀罗尼不是咒，陀罗尼是文辞陀罗尼，基本上它都是文辞修正，就是你把这本经背起来，把它的道理记起来，那么你深入他的道理而得到，就是文思修正的次第而已。但是后来就变成陀罗尼就是咒，所以我们的往生咒，把一切业障得生净土陀罗尼，其实它就是
它就是一个咒语而已啊，啊，它但是它其实是你可以解释的，就皈依阿弥陀佛了，啊，那其实它这是总持。好，那陀罗尼是总持的意思，啊，总一切法，持一切意。但是这里讲的咒，我们看哦，最早期的阿大婆会陀，阿大婆会陀的咒，它是什么？习斋开运诅咒降伏。你看，习斋开运诅咒降伏。那么现在我们的咒语基本上啊，是四大功用：习真怀珠、习真怀珠啊。那么早期它是开运诅咒啊，早期它是这样啊，有看你他这里写的，他说是习斋开运诅咒降伏的做法啊。那现在是所谓的习真怀珠，那么习跟习斋啊，那么开运就是真的啊，就是增加福报啦，增加寿命啦 啊。那么他这里写诅咒跟降伏。那这个怀珠就是让人家让就是结好缘啊，啊，有点像招桃花类像这种的啦，啊，就是说让你有好缘有善缘，让人家喜欢你。那么珠就是防小人啊，打小人这一种的啊，就是你有招贵人啊，啊，招好姻缘啊。那么珠就是让那些不好的人不好的事都离你远去啊，就防小人啊。那么这一些的，那么咒语后来就变成习真怀珠。那早期阿大婆会陀就是类似像有种种的咒，治病的咒啊，像现在还有人啊，这疫情在流行啊，治瘟咒啊，在我看到很多人还在写这个母亲节到了，父亲节到了，报父母恩咒，念了几遍父母就可以报父母恩。如果你相信哦，那你真的是你根本就是对佛法哈，哦，七窍通的六窍有一窍不通，啊，根本你就是不知道佛法是什么东西，所以你会相信这种东西，你完全是不了解什么是佛法。所以你看到那个哦，报父母恩咒哦，我今天我妈妈的生日，我要念一万遍的报父母恩咒来报父母恩，你觉得这个合乎道理吗？有逻辑吗？啊，那么所以大部分的人，这个其实是原住民的信仰啊，啊，那个咒语有无上的威德力，这个其实又牵涉到这个印度人有一种，就是印度人重声音啊，特殊的声音有特殊的力量。那么最就是那个最原始最根本宇宙的原因就是嗡，所以你看很多咒语都用嗡开头，嗡嗡班扎什么啊，就是我以前也常常念的，后来我就不念了啊，就是都从嗡开头。那么后来就变成有三个叫做嗡阿吽啊，那它变成是所谓的宇宙原因。那么你它这个声音发出来，就跟好像装了一个发电机一样啊，它就有源源不断的这种能量啊，那么汇集到你的身上。那么这个其实是不合乎佛法的，我们一定要知道，咱顶爱怎样，佛法讲的力量功德，不是声音，不是文字。那中国是重文字啊，啊，常说仓颉创造文字的时候，惊天地泣鬼神，所以后来有所谓的习字嘛，那字吼足珍贵，那拢有功德，爱可以修啊。当然习字是好了啊，重视文化嘛。后来就变成印度是重声音，所以他们最有力量的是重。特殊的声音，特殊的频率。中国是符，伪符啊，啊，那个符特定的文字图腾有特定的力量啊，这都不是佛法哦，我跟你说这都不是佛法。佛法真正的力量不是声音，不是某种特定的声音，不是某种特定的文字，不是某种特定的符号，是什么？是心，智慧的心，清净的心，安定的心，就戒定慧嘛。那么这个是所有力量的泉源，所有功德的泉源。你什么样什么样的文字，什么样的声音，什么样的图腾，能够启发，能够引发你内心的安定，内心的清净，
内心的专注，内心的光明，他就有力量。其实是安尼。后来就是变成重视这一些声音、图腾、文字，甚至后来有手印嘛。好、哦，你解什么手印，就可以得到什么力量。我告诉你，我跟你讲，不管是手印啊、咒语啦、符啦，像我们后来就有所谓的符跟咒结合在一起嘛。啊、把那个嗡嘛呢叭咪吽写成一张符嘛。啊，像现在佛教有些往生佛事都会发那个啊，放在毛巾里面嘛。啊，做这样我嘛修做给做丢的哈、啊。啊，甚至有些会回去给你贴在哪里。这个其实是符咒，就是符跟咒结合在一起啊。啊，那这个其实都不是佛法。那你说有了力量没有？啊，智慧有力量，邪见也有力量。啊，因为呢，你会惊，它就影响你的心嘛。你会怕，啊，它怎样的心就招感什么样的力量。啊，就向上的力量跟向下的力量都是力量。啊，那所以这个我们要知道。所以他说一般人民的低级信仰，后来阿大佛吠陀，阿大佛是比较后期的，这个咒语就进入吠陀思想里面了，就变成吠陀文化的一部分。原来只有三吠陀，后来就变成四吠陀了、啊、那这个在佛陀成佛以前就有了，就有了。好，所以、啊、那么他说即为阿婆婆吠陀，那一般都叫做阿大佛吠陀了，就是前面的阿大佛阿奇罗，一般是写作阿塔婆吠陀、啊、好，第二个雅利安人建向东遗址，恒河中流出现了毗提和王朝，首府弥痴罗在现在恒河北岸、啊、那么毗提和不是纯正的雅利安人，有悠久的王统传说，那他说这个那时居罗中心的婆罗门着重于祭祀的事项，努力使它通俗化，而恒河中流受雅利安宗教文化的熏陶，开展出新的文化，就是古奥义书。好，那么这时候奥义书出现，那奥义书我们看底下来看，这奥义书其实对佛教也有一些影响、啊、就是佛陀后来有一些观念也受奥义书的影响，叫业报的观念。业报的观念是奥义书首先提出来的，一业有轮回，一智得解脱、啊、那这个佛陀是认可的，确实也是这样、啊、只是他认为的智慧不是佛陀说的智慧，他们讲的涅槃不是佛教要追求的涅槃，他们说的解脱不是真实的解脱，只是这样而已。好，那所以他这里讲，他说苦行跟隐遁者啊，就开始很多了啊，所以很多沙门，很多沙门集团。那隐遁者不再从事形式的祭祀，就是那个时候奥义书是对吠陀进行改革，他不认为祭祀就是这一些法会，就是我们现在的所谓的法会，这些祭祀，那么祭祀通常是对天神的祭祀啊。啊、那么不是真正那么有作用、啊、所以那么专心在什么禅思，就禅定了。所以佛陀要成佛之前，他其实去跟这些禅修者学过禅定，那个时候他们都修到很高的境界了、啊、一个就是说他从王宫出家之后、啊、那首先去啊，一个苦行林里面的婆伽婆，然后后来又去这个，他没有在那边，他待一天而已，后来就去跟在王舍城跟毗舍离这附近，因为毗舍离过来就是王舍城了，就在附近而已。他们中间是隔着一条恒河，那么跟这个阿罗罗迦兰那个时候是禅定，已经修到所谓的无所有处定，色界无色界啊，无色界定。因为四禅八定就是色界无色界嘛，那无色界有四定，空无边、事无边、无所有，他已经到达无所有处定了。那后来又去跟玉陀罗摩罗子，他得到了非想非想非想非非想处定，最高的禅定。释迦佛也已经去修了，那你可见当时很多人在修禅定，就是当时最多的
当时最多的就是两类人，要得解脱的人，一类就是修苦行的，一类就是修禅定的，我们叫瑜伽，一类就是修禅定的啊。那苦行沙门啊，然后一切就是修禅定的，就是这里种禅师的。好，这种似乎消极的学风啊，这里叫做苦行跟隐遁者啦。那隐遁者在西方也有，在中国也有啊，其实都有。那么不但哲理深入，更有不受技术束缚的积极意义。所以这个时候济世万人，在奥义斯的时代他已经不是万人了，已经不是了、啊、不过我们现在已经又拿回来了、啊、就是就好像以前烟供火供，佛陀时代已经是摒弃了，三家社都把那些火供的器具丢掉了，我们现在又从灵岩禅和捞起来，又开始烟供火供、啊、那一样啊，一样啊，佛陀时代已经把这些摒弃掉了，那么现在的佛教徒啊，又开始又把它拿回来，啊，那么又开始济世万人，婆罗门至上，吠陀天起啊，这种概念。好，我们再往底下看哦。那么如迦斯国的阿者世王，啊，那么阿者世王基本上是我们说摩揭陀国了啊，那么他现在这里的是另外一个的了啊，另外一个的啊。那我们说如果是阿者世，那阿者世王基本上是频婆娑罗王的儿子，那这里说的不是啊。他说以梵教授吠陀学者拔离格啊，毗提和王停啊，毗提和王停以四毗衣仙为中心召开哲理的讨论会。那么奥义书的博心由王家领导的思想，那么就是在佛陀那个时代啊，甚至之前，那么婆罗门至上的概念已经没有那么明显了。那么奥义书兴起的时候，济世万人也没有那么万人了，没有那么绝对的啦啊。那婆罗门至上也不在了，而是以刹帝利为主的，就是以国王啊，因为你不是济世万人了，那么就不需要婆罗门来济世了，因为婆罗门就是主持法会的嘛，他就是主持这些济世法会的，那么要透过婆罗门才可以嘛。那么你所有的消灾免难征服增慧问题的解决都要透过法会，就是济世啊，啊济世法会。可是现在济世不在万人了、啊，所以婆罗门就不是至上了啊，其实就是这样。所以因为婆罗门最主要的工作，最主要的作用就是啊济世法会啊，就是济世法会。如果出家众最主要的就是举办法会或是主持法会，那如果人家不需要法会的时候，那你就没有作用了，就变成这样了。因为你的主要作用就是主持法会或是参加法会，可是当你不人家不需要法会的时候，那你有什么作用？可是佛陀时代不是这样，佛陀时代出家是第一个朝解脱，第一个就是住持佛法，你有就是没有法会，但是他最主要的法会，佛教的法会其实是讲经的法会了，就是说你传播智慧，告诉大家因果的概念，那么怎么样做对你是最好的，你这个问题要从因苦，要从苦因上去解决，你了解这些道理，那这些是世间人普遍不知道的，就好像一个生病的人，他不知道他为什么生病，要吃什么药，所以医院一直存在，就是有一个专业的人，他看你的病相就知道你生什么病，那么他有特定的知识告诉你，你这个病要吃什么药，这个是永远不会被淘汰的，永远不会。为什么？一直有人生病，没有那么专业，所以要有专业的人告诉他。那出家基本上就是这种专业，告诉你你的苦从哪里来，你为什么会受苦，你要用什么方法可以避免这些苦，他永远不会被淘汰。那如果你到一个地方，这个是所有的人都需要的，如果你到一个地方，如果你是以做法会唱诵，怎么样唱，怎么样法会，怎么样做为主，那如果这个地方的人不需要法会，那你有什么作用？我告诉你，问我，你告诉我你有什么作用？没有作用啊
啊，那你不为人家所需要，那婆罗门就是这样啊。当大家不再认为阿维苏出来，不再认为祭司万人的时候，婆罗门的作用就是跟神沟通啊，他是神旁边的人啊，他做法会，这个法会，这个祭司法会特别有作用啊，比较殊胜，比较庄严，比较有功德啊。但是当法会的功德被否认掉了之后，那你用什么来彰显你的作用？你的功德在哪里？啊，那你这个要好好想哦。啊，那所以这里他开始啊，他说这个婆罗门至上不能不退于受教的地位，就没有了，他没有作用不大了。啊，那么奥义书重视真我的自视，祭祀已不再是万人。啊，以前我刚出家的时候，我现在还记得，我去受戒的时候，我去受戒，我出家要30年了。那个时候我受戒，我们的开坛和尚跟我们讲什么呢？那个时候我就觉得，怎么会这么讲？可是那个是普遍的观念哦。那开坛和尚跟我讲，你们出了家之后，第一个要学会的就是饭拜。为什么？这个是你的饭碗。唱诵就是类似像这样嘛。好，那如果你唱得不好听呢，那你的饭碗不是就我们的声音就不好，那怎么办？那你就是要怎么办？就是滥竽充数啊，跟在会唱的人旁边就好了啊。那你不能唱，你出家就没有意义了吗？你不会唱诵，出家就没意义了吗？那你不会唱诵，就你不能参加法会，或是你不能用法会，那么你的生活就会有困难吗？这个合乎佛法吗？这个是你出家的意义吗？哎，那时候我们的开坛和尚这样跟我们讲哦，第一个要会唱诵，尤其是南众啊，你看，因为法会很多维罗都是南众 啊，那你会唱哦，你会唱，特别是那个金牌维罗，我告诉你，你就大家抢着要啊，你就生活就会过得很好。那这个是你出家的目的吗？这个是出家的意义吗？这个就是修行吗？可是你看哦，那个出家久了，他这样告诉我们呢。那现在还有很多人这种观念哦，出家第一个就是要把饭拜学好，不是，出家第一个就是要建立正见，我们为什么要出家？那什么是修行？怎么样修行？你都不知道，你就天天学那一些，然后这个法会那个法会。那怎么样放焰口啊？怎么样解手印啊？要念些什么咒啊？这个仪轨怎么样？娑摩吠陀、夜罗吠陀、阿大佛吠陀、婆罗门至上祭祀万人，你看是不是一样？一样啊。那有一天被淘汰了怎么办？人家不需要法会怎么办？奥义书出来了，婆罗门不再至上啊。因为什么？祭祀非万人，婆罗门就不至上，因为他的功用就是法会而已啊。啊，你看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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这里讲的，我们要好好想这些问题。好，所以啊，你看哦，啊，我讲的有时候不好听啊，但是实际上就是这样，啊，真的是要修行了 啊，出家修行，那么应该好好的想一想这些道理。就是说，我们不是说不需要法会，但是不要以它为核心。如果有，它也是次要的，主要的跟次要的要分清楚，啊，那么主要的要先建立，那么有余力才以次要的为主，啊，那你主要的没有，就好像读书，品德是最重要的，知识是次要的。如果你品德不好，你的知识很好，那你最终也是讨人厌而已的，啊，你技术能力再怎么好，人家就不喜欢你，人家不用你，啊，一样道理嘛。你的品德要好嘛，要先会做人，然后才做事做学问，这个是我们师父常常说的啦，啊，就是你先那个德性，那佛法也是这样啊，你对佛法的知识要先学起来，啊，那其他的方便，啊，就是真实跟方便啊，那么你这个如果没有弄清楚，那么你出家很快就过去了，一辈子很快就没有了呢，真的。啊，像我一直觉得我刚出家不久，现在已经30年了，啊，都已经30年了。你看，那一下子再过去又30年过去就没了，就下一生了呢。那你得到什么？
你拥有什么？你这一次出家你增长了什么？你告诉我啊。那下一辈子不一定出家呢，为什么？你跟法不相应。那你这一辈子没有正见相应，你可能又到边地或邪见相应的东西去哦。你就是看，因为你习惯这些嘛。所以比如说你的中心，你都比如说你的中心就是你一辈子，因为以前的人不知道嘛，一辈子都是法会嘛，所以听到那个声音很熟悉，就很欢喜，就会很被那个声音吸引住。如果你是以这个法为中心的，不是以法会为中心，以法为中心的，你听到这个道理或是你觉得很受用，那么你就会被吸引，真的。那这个是一种习惯性的，因为你来了，你走的时候带走什么？带走你的业，你的习惯性。你来的时候呢，把你过去生的习惯性，把你过去生的业也带来。那你的缘，你平常都跟哪些人在一起，做哪些事？那这一些人在过了一阵子之后，他一样，这一群人又聚在一起，那么又同样做那些事，他就习惯。如果你现在不改变，那未来他就一直这样哦。如是因，如是缘，如是业，如是报，因缘果报，他就这样啊。那你出家，你就有出家的缘啊。你看你出家了之后，你跟在家人的这个一起的就比较少了，多数都是跟出家人。那你说的都是出家的话，那不一样。那如果你现在出家就像在家一样，那么你未来出家的因缘就会饱哦。那么就算出家，你也都是跟那一些好像在家人一样的出家人在一起哦。为什么？如是因，如是心就是因嘛，如是缘，如是业就是如是报啊。那我们真的是要好好想这一些事啦，因为会做人不简单，会出家不简单啊。我们说过的嘛，这个人生难得，佛法难闻啊。那好不容易啊，要把握一世人念弥陀过啊，真正啊，一世人为长为短了，但是念弥陀佛去啊啦。那你以为出家就殊胜哦？无啊，出家不一定殊胜啊。为什么？因为你有出家还不出家，同款啊，差不多啊。你有出家蛮慢，那你无出家蛮慢，有出家蛮慢。啊，你出家还不出家差哩多啊？有他门还不他门呢？对不对？三千不同款呢？啊，你有什么意义？没有意义啊！啊，至少要把正确的佛法学起来，就算这一辈子死了都没有遗憾。为什么？因为我要死之前，我要往生之前，我是认识这样的佛法，所以我再来的时候，我的心是惦记着这个佛法的，我就会跟这个佛法相应。所以般若经共啊，从一佛果至一佛果。假设你跟般若相应，就是跟你跟真正的佛法相应了。假设你这一生在这里临命中，不管因为意外啦、什么啦、战争啊、瘟疫啊，不管哪哪，死了之后，因为你临命中的心是跟佛法相应的，从一佛果至一佛果，终不离佛。就是在说这样。所以最重要的不是去见佛，最重要的是要趁我们可以学习的时候，尽量跟正法相应，这是很重要的哦，这是很重要的，真的啊。尤其是出家众啊，在家众就不一定，因为在家众一些他的目的不一样嘛，他只是要升天或是来的时候做人好一点嘛。出家众是要向解脱的啊，那么甚至就是他要自利利他的。我自利也可以，利他也可以啊，利他就是菩萨。但是你要自利，就是你自己，你舍弃了世间那么多啊，你舍弃了家庭，舍弃了父母，舍弃了享受，穿又只能穿这种，又不能穿各式各样的衣服，头发又要剃掉，又不能戴耳环，又不能戴项链，又不能吃鱼，又不能吃肉，又不能去卡拉 OK。你舍掉了那么多五欲，你为的是什么？你是为什么？你要想要什么？结果后来你什么也没有，那倒不如在家，真的啊！所以你要好好想这些问题啊！啊，那我们再往底下看啊。那所以这里讲啊，他说《奥义书》的重视真我的智士，一智得解脱，但是他们的解脱就是放我而已了啊，放我而已。那现在佛法里面也有很多这个的哦。啊，其实真常唯心里面，其实很多都是放我合一的概念哦，啊，放我合一的概念。
那么祭祀不在外人，所以说行祭祀苦行者入天界，于其中轮回，唯助于犯者能得不死。好，他这个解脱就是不死的概念了，就不会再有生死。那么你有生死就是有轮回，所以解脱的概念就是放我合一啊，他就是放我合一。那这个已经进步了，他就不是透过法会，祭祀不在万人，婆罗门不在至上啊。那么吠陀也不过是名目的学问，与真我无关。吠陀天启他也不再那么权威了，但是他基本上奥义术还是依吠陀的，那么改革，所以他这个是一个很大的进步哦，啊，所以他这里讲奥义术重要的建树有两点，一个真心的放我论，第二个业感的轮回说，啊，那尤其是业感的轮回这一部分，佛教就是佛陀基本上是认同的，啊，因为不能说他是外道，他说的就是错的，没有。有一些东西是共世间的，比如说持戒啦、修定啦，有助于啊你升天得解脱，这个也是对的。所以佛法的戒跟定，其实还是原来是从佛陀的这个苦行的戒，他摄取苦行的一些戒，然后或是陀陀行，然后禅定的，它不是越高越好，不是的。最重要是要引发智慧。所以佛教后来有所谓的七一定嘛，到了非想非非想，那个定太深的智慧没有办法发起，最好的是在试禅啊，所以有进行了一些，并不是说你定越高越好，心越极静越好，不是，重点不是，重点不是心都不动啊，这个极静不是不动啊，而是什么？它要有智慧，它是不为烦恼所动，但是它并不是完全不动，那个定的境界不是。它重点要起观，定的作用是要引发无漏慧，要起观的。如果你定到很深的定，观没有办法观照，那个反而障道啊。那这个以前是不知道的啊，所以他讲啊，所以吠陀天启，婆罗门至上，跟祭祀万人，到了奥义书起来的时候，这三点都被什么样？被否决掉了啊。所以因为吠陀没有办法让你证得真我，要透过禅师啊，所以他们很重这个禅师。奥义书的重要建树，一个真心的放我论，第二个业感的轮回说，从离聚吠陀的创造赞歌以来，赞歌就是赞颂神的啦啊。那么一元倾向的创造神话，经理论化而成宇宙的本源，成为神秘的大实在。那么梵是创造主，那么最早的时候梵是最主要的神。那么现在印度梵天的庙一千间，大概只有一间而已，最现在主要是毗湿奴跟湿婆了。那这个是所谓他们三相神，就是世间的变化主要有三相，有为法有三相嘛，叫做身住灭。那创造一切的是梵天，是神啊，这个我们稍微讲一下。三相是有为法，就是我们这个世界任何东西都有经过所谓的生住灭。那最早创造一切的是梵天，这个是最早奥义术时代就是以梵为主的，所以放我论嘛，放我合一嘛。那后来有所谓的这个毗湿奴啊，维护神啊，他们后来有所谓三神啊，毗湿奴跟湿婆啊。那这三神的地位有时候有变化，那最早都是梵天，但佛陀时代也都是以梵天为主的，梵天勤转法轮啊，那就是以梵天为主的。那常常就是天魔梵、天魔梵、刀立天、梵天，是在佛经里面最常见的啊。那因为梵天是原来奥义书的这一些里面所强调的。好，那这里说到啊，他说奥义书里面的梵显现为人格神，就是梵天。那梵天出产的大梵天啊。那么有情生命的本质称之为我。好，所以后来佛陀讲无我，那么其实是因为当时啊，当时多数都是以梵我
啊，这个实在的我为主啊。那在生死历程中，人类似乎是迷惘的、虚晃的，难探索到自我的当体到底是真常本净的范是同一的啊。就是后来你会修到，假设啊，像现在我们讲真常唯心的，也是类似像这样放我论嘛，就是你会觉得啊，比如说有些当你极静的时候，你会觉得我与天地同根呢，啊，就是这样的意思啊，啊，与天地合而为一啊，啊，那么他就会认为是这个心就是天地的本源啊。那么梵，那么奥义书里面认为这个世界的本源是梵，所以当你心清净到这个地步的时候，你就认为你得解脱了，啊，就放我合一了。所以他们认为解脱者是所谓的放我合一，那么有一点像儒家讲的天人合一啊，啊，那么自我是超越经验的纯粹主观，所以不可认识的认识者，此唯一不二的主观就是梵见，就是最高的归宿，最上的妙乐，所以这个叫做常乐我净啊，它其实是梵的。好，我们稍微把这个业感轮回稍微讲一下啊。所以至于业感轮回说，是在生死的相续中，依自己的行为啊，这个业，那这里有所谓的身口意业啊，善恶无忌啊，这种不同，那么造成自己未来的身份啊。你看业感轮回是原来奥义书说的啊，那与真我论相，他说，那么如说人依欲而成，依欲而有意象，依意象而有业，依业而有果报，这个都是奥义书里面说的。奥义书的业力说与真我论相结合啊，那么我为自身的行为所限制所拘缚，从此生而转到他生，这个叫做依业而有轮回。那么依智，这个智，所谓的智慧就是你看到这个放我合一啊，那么依智得解脱，这个时候你得解脱，这个是奥义书的说法。那依业有轮回，依智得解脱，佛陀本身是认同的，只是他说的智，他说的智以及他业的概念有一点不太一样啊。所以对于啊，我们稍微把这一段稍微讲完就可以了哈。对于自我的真净妙乐啊，就是放里面讲的我啊，真常的清净的妙乐的，加倍感觉到人生的迷惘与悲哀。所以他有时候也讲无我，他的无我是说没有这样的虚幻的我，但有一个真实的我，你就是离去这个虚幻的我，得到一个真实的我。所以他的无我是这样的啊，因而触觉以后解脱思想的隆盛。为什么会有很多人在求解脱？从奥义书来的。所以，以中国没有解脱思想啊，中国有先道思想，但是也类似解脱了。那么西方人的基督教、天主教的解脱就是升到天上，那么就一直在天上了，啊，他那个也类似像解脱，以后不会受苦了，啊，那解脱思想。但是实际上来讲，啊，那么奥义书促成了很多人在追求解脱，啊，追求解脱，所以。后来为什么说佛要说解脱道？那还有所谓解脱道、菩萨道。那佛为什么一开始强调《阿含经》强调的都是解脱道？因为当时的风气，当时的风气，出家就是要求解脱的。这个是从奥义书以来都是这样的。那佛陀出现了，告诉他们：如果你要解脱，那么你应该要怎么修？那么有一部分人是不求解脱，是求升天的。婆罗门很多是求升天的，佛陀告诉他们，就是沙门很多是求解脱的，婆罗门是求升天的。佛陀告诉他们，如果你要升天，你必须要做些什么才可以升天。如果你要解脱，那很多沙门嘛，那佛陀本身也是沙门啊。如果你要解脱，你必须要怎么样才可以解脱？那菩萨道呢？佛陀自己本身是菩萨道，他到处去跟人家讲你要怎么升天，你要怎么解脱，然后鼓励有一些比丘、有一些沙门跟他一样，就是你要去到处去跟人家讲这个，就是利他嘛。那其实是这样的。
那你看佛陀最初度的63个人就是五比丘，然后耶舍室友有50个，总共有55个啊，然后在富罗那他们三个，然后就63个人告诉他，你们一个人走一条路去告诉大家真理是什么，怎么样证得真理啊，去弘扬佛法。你看他就是这样啊。那所以为什么有菩萨道？那么为什么一开始讲解脱道？因为从奥义书以来就是大家都在求解脱啊。好，我们稍微在几个分钟把这个稍微讲一下啊。所以啊，他说我他说真我论为吠陀文化的开展，而业力说却是时代的新生。那么就是说这个业力的思想在当时就之前是没有的，所以开始因为以前的人都是怎么样，你会受苦是神决定的，我们也是这样啊，天官赐福嘛，就天人天上的人天人赐福给你，那么如果你做不好惹他们生气，他降灾给你，所以以前的皇帝遇到灾难天灾人祸都要怎么，要先祭天，好是要祭神，你惹河神不高兴 啊你要祭神，你惹山神不高兴啊，所以地震啊你要祭神，那蝗灾啦、天灾人祸这一些，那瘟疫啦、天神不高兴啊，你要去祭天，求神的赦免，求神的赐福。以前中国也是这样，外国也是这样，那印度早期也是这样，吠陀天启他那个祭祀就是要求神赦免他的罪嘛，或是求神加持他让他有福报嘛，啊，透过种种的祭祀嘛，可以得到这样消灾啦、增福啦。但是奥义书出来之后告诉你依你的业力决定，所以这个是时代的什么新生，就是新的说法啦，啊，那这个是很重要的，因为佛教里面很多是就是业力的业感轮回，因为阿含经最懂最后就人为什么有生死，一业而有轮回，这个是奥义书原来的说法。但是佛教有更新的说法，就是说他这个业到底结构是怎么来的啊，就是讲到我见我爱这个啊，这个又是不一样的。好，那因为时间的问题啊，我们大概就先讲到这里。那如果以后有机会的话了啊，那希望大家啊就是你们先自己就是把它弄清楚，真的佛法如果你出家了没有弄清，在家没弄清楚那就算了，因为他在家嘛，他佛法只是保佑他的，他目的多数的在家人都只是要升天而已啦，要生活这一世过得好来世过得好啊。那么出家的目的不一样，出家不是为了要过好的生活，出家他最重要的就是他是为了他能够断这个苦的根源，轮回的根源，那再进一步他为了要能够住持正法延续佛法，就是这样，他有他的责任有他的使命。那在家不是在家就不要紧，就参考后会这样消灾免难就好啊，可以增福增慧就好，当然也有一些在家他要更进一步，所以佛陀先说端正法嘛，端正法的世界升天之法，就是这样，为在家人说端正法世界升天之法。那么如果看到这个人，那么他有真上的，那么再为他说解脱法，叫做出要法啊。那但是对出家人没有说世界升天之法的，能攻上能攻出要法，叫你怎么得解脱的，叫你怎么断烦恼的，哎，你看看对在家人不是啊，啊，在家人，所以在家人，你也讲啊，就参拜佛会、诵经啦、念佛啦、拜忏啦、消灾免难嘛咧，安尼不要紧。但出家人袂使跟他做这個，因为无共款嘛。啊，这是足重要的哦。啊，因为大家都是出家人嘛，所以我们稍微要把这个观念要先理清楚。啊，那么因为时间到啊，那我们就先讲到这个部分。好，让大家合掌回向。愿以此功德普及于一切
我等与众生皆共成佛道。